好，大家好，我是超哥，咱们看一下啊，这个是第二个板子，变压器换上之后报故障啊。咱们先看报什么故障啊？这个主板的话报 P0 故障啊，你看直接就是 P0啊，模块保护。咱们把这检测仪拿近一点啊，直接 P0。那么这个 P0的话属于静态故障啊，因为我没有开机啊，压缩机都没有插啊，它就报 P0 故障，所以说静态故障，只需要插 F5到电压。这个芯片的41角就是模块保护啊。模块保护的话，不管是美的的哪一种机型，它就是一个 6.8 开的一个电阻，上拉电阻接的是 3.3 伏，然后下拉通过一个100欧的电阻接的是 CPU 啊。我们从这个 CPU 的41角往外去找，其实这两个电阻都在这儿。咱们看一下这个角的电压啊。现在咱们把这个散热器已经拿掉了啊，拿掉之后，咱们发现这儿有个芯片啊。我们测量了一下，这个芯片就是模块保护啊，它接的是 CSC 角，它的123，因为刚才我在那边测的时候可能没注意啊，表笔可能没插好，我测的是0伏，所以说我就没怀疑这儿。然后等把这个散热器拿掉，把这个电路大概跑了一下啊，我就看了是这个啊，这个2角和3角的电压是相等的，所以是不正常的啊，它输出 0.6 伏的电压给了 CSC， 那么 CSC 0.6 伏大于 0.5 伏，它就输出低电平了啊 ，F5 就输出低电平，所以说那个 6.8 开的电阻也是好的啊。咱们直接更换了这么一个小电阻啊，2开的一个小电阻，现在这个电压已经恢复了啊。好，咱们现在可以上电啊，上电咱们看一下电压啊，电压现在已经恢复啊，主继电器已经吸合了，咱们测一下这个电压啊，它的1角电压现在是0伏了啊。2角电压是 7.5， 3角电压是 7.3 啊，所以说同向小于反向，它输出低电平啊。咱现在直接启动，开用。好，现在咱们直接开机啊，故障已经清除了啊，好，直接开机。咱们看压缩机能不能正常启动啊？压缩机正常启动啊。那么这个板就完美修复了啊。咱们有时在维修过程中啊，在无头维修，咱们要学会去跑电路，学会去看电路。那么这样的话，咱们维修就变得非常简单。这就是刚才我们修的那个板的一个模块保护啊。那么 F5 角低电平的可能性有两种啊，一种是模块内部有问题 ，F5 出现低电平，还有一个 CSC 的电压大于 0.5 伏啊。那么这个主板，咱们刚才是这个同向端的电压大于了反向端啊，那么它的反向输出端是一个基准电压啊，所以说这个输出的一个高电平，那么 F5 自然就变成低电平了。所以说问题是在这个电阻上面啊，是在这个负压电阻上面。咱们维修的话，其实这种电路在美的里面很常见啊，很常见，把这个大家都记得住。然后我们主要是什么？无头维修的时候就看那个主板啊，看它有没有模块保护。如果说看不出来的话，再测测电压，对吧？跑一下电路就能清晰的知道。所以这是它的一个原理图啊，电路图，很简单啊。好了，今天这个视频就拍到这儿啊，感谢大家观看，再见。